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郭宝峰。因为涉及福州严小林发帖的案件呢，我在2009年7月15号被福州市马尾警方从我的住所于这里被带走，然后又以涉嫌诽谤罪被关押在福州市第二看守所。所幸的是，因为我和我妹妹的机智引发了社会极大的关注和讨论，强大社会舆论压力迫使福州警方把我给释放了。从我被跨市追捕到我最终获得暂时的自由，这16天时间里边，我得到许多网友的关心、支持和帮助。在短短的10天时间里边，我得到来自全国各地乃至全球各地网友的捐款，总计达到了12000多块钱。在这里特别感谢对我提供帮助的那些朋友们。我想我在将来会利用这种互助的精神来帮助其他任何需要帮助的人。我是李哥，你明天能不能帮我做一点事情，像一个福建网民捐款？什么？明天没空是吧？行，好，不然就这样，好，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郭宝峰，刚才打电话给我妹妹是想让她给福建网民罗先玉女士捐款，之前她在北京被打断了腿，没钱医治，十分可怜。我之前有承诺过用网民给我的捐款向资助他人，帮助他人，所以说我决定了拿出一部分钱来帮助他。对于我来说，这个国家是处在一个非常矛盾的结合体当中，一方面国家可以大操大办，耗资无数，另外一面呢，普通老百姓又这么艰苦，权利得不到保障，那你是如何来解释这国家60年的历程呢？